早上好呀，起来做早餐了。冰箱里面拿了几个鸡蛋，先给孩子做一个鸡蛋羹，我来蒸一个玉米。先打2个鸡蛋，放一点点盐，给它搅散。鸡蛋液在这个100毫升这里，现在给它加入1.5倍的温开水，加到250毫升这里来。好了，给它搅匀就可以了。把鸡蛋的泡沫给撇掉，倒到干净的碗里来。敷上保鲜膜，用剪刀从中间剪开，给它包起来。用牙签扎几个小孔，给电煮锅接些水。煮一个鸡蛋，放上蒸屉，放上鸡蛋液，把我的玉米给蒸上。哎呀，有点难撕开呀！哎呀，这个怎么这么紧啊？今天我还是用剪刀吧，太难撕了。放上去，把盖子盖上。功能选蒸，蒸个10多分钟就可以了。昨天早上汉堡老师要喝我的银耳，我那一杯都被他喝完了。今天早上给2孩子也焖一杯。我的放3勺，孩子这里多放一点。放入刚烧好的开水，把盖子给盖上，放一点焖40分钟以上就可以了。再来做一道美食，这是2根香蕉，这是我提前解冻好的1盒蛋挞皮，然后这个是芝士奶酪碎，然后今天要这3样东西一起来做一个爆浆香蕉酥。香蕉去皮，把它放到碗里来。第2根，把香蕉压成泥。哎，有点硬哎，这个香蕉我买的可能有点太生了一点点，不软。好了，这样子就可以了。把蛋挞皮给拿出来，这一盒蛋挞皮我之前用过，给孩子烤过蛋挞。这个是我提前从冰箱里面拿出来了，已经解好冻了，解冻成这种软的就 OK 了。把这个锡纸给去掉 ，OK， 就这样子软软的就可以了。先放到这里，把香蕉泥放到蛋挞皮里面，把它打上芝士碎，给它对折捏紧，捏的越紧越好。好，可以了，很像饺子，有没有？这样子就 OK 了。放入空气炸锅，首先给它换了一下顺序，刚好放8根。打了一个蛋黄液，就是单独的蛋黄，没有放蛋白，给它刷上去。撒上黑芝麻。OK， 放入空气炸锅，180度，13分钟 OK。刚刚洗了一点青菜，还擦了一点胡萝卜丝，先老萝卜煮过来炒一个炒面吃。再切2块午餐肉，给它撕开。烧了1锅水，水开了，鸡蛋面1块，2块，再来1块。这个是非油炸的，非常好吃。好了，差不多了，把面条捞出来，过一下凉水，劲道一些。这边爆浆香蕉酥的时间已经到来了，哇，好漂亮啊，超级漂亮哎！给它放盘里，放上面吧，这是最后一个，拿一个看一下。哇，卖相真不错哎！哎呦，拉丝的，哇，好香啊！哦，太香了，我来检查一下，你看这个拉丝好漂亮啊！好吃。有点烫，太好吃了，太好吃了！香蕉搭配那个芝士的味道，绝对子。不是有点烫，太烫了，好好吃，超好吃，真的。喜欢吃小点心的，爱吃香蕉的姐妹们去做起来，太好吃了，超好吃的爆浆香蕉酥。啾啾子，来烤一下烤肠，给烤肠来开一下花刀，烤出来好看一些。烤肠放入空气炸锅，
13分钟，180度。打了2个鸡蛋，现在开始炒炒面了。锅里倒油，油热倒入鸡蛋，鸡蛋盛出备用。先放一边，把午餐肉放下去煎一下。午餐肉煎香之后，给它推到一边，下葱蒜、小米辣，给它炒香。来点盐，倒入煮好的鸡蛋面，鸡蛋，来点生抽、老抽、蚝油、送些鲜。妈呀，太香了，跟外面夜宵摊卖的那个炒面一样的味道，好香啊！吃多，超级好吃的炒面，这一碗给老罗的，这一碗给婆婆的，太香了。这里还有一锅，我煮了3块鸡蛋面，有点煮多了。烤肠也烤好了，看一下，刚好5个。爸爸，我让我头发来洗脸了。好，你洗吧。好。汉堡过来。你帮爸爸。你看爸爸洗头啊，这里别动了。你让他洗了，汉堡。不搞啊。爸爸在干嘛？可以了。玉米和鸡蛋羹也已经蒸好了，已经在保温了，把火给关了。我的糯玉米，把鸡蛋羹端下来，把馅膜揭掉。鸡蛋跟玉米都是我吃的，给鸡蛋羹淋一点蒸鱼豉油。没了吗？哟，这不好控制量啊！刚刚倒出去了一点，给它摇晃一下。再来一点芝麻香油，摇一勺看一下。哇，好嫩啊，跟布丁一样，超级嫩，孩子肯定喜欢吃。营养羹，这是孩子的那一杯，好浓稠啊！给孩子的这2杯倒点纯牛奶，搅拌一下。奶味的银耳羹，看一下我这一碗，我这一碗没有加牛奶，胶质满满。再来一些红枣夹核桃。不能搞妈妈的，看看。有点烫吧，宝贝，你怎么在喝妈妈的呀？妈妈给你们焖了。妈妈呀！对，焖了，来吧。谢谢。不客气。妈妈吃这个。对，妈妈吃那个。我就搞妈妈的呀。有点被馋呀吧？我就要吃这快盛到你了。对。等一下啊，放就。这个什么？这边。拿着，我也洗，拿着，吹，我烫了。哦，这拿着啊，吃吧。妈妈，里面有香蕉。是的，被你尝出来了呀。妈妈，老汤吹一吹再吃呀。姐姐吃的都不烫。香蕉不烫。对，这不烫，有。大。给你。这是。洗手干净了没有啊？妈妈，我洗了手。洗了手呀？好的，我换你手没洗，帮你洗了。好吃吗？好吃。哎呀。来，谁啊？给你鸡蛋羹。对呀，爸爸。不用谢。我知道。这个给吃完啊。还有一道，好看。真好吃。来，打这个。赶紧吃吧。你们谁要吃玉米？这里还有半截啊。但是不是。什么东西？不上去了呀，汉堡。没事，等一下爸爸擦。右手不行了。左手，那是左手，他现在用的是。左手不行了。换个右手吧，汉堡，换一个右手。下来一点。吃吧。对了，还是右手给力啊。